另外呢，台长想跟你们讲的呢，是要注意的呢，是如果啊，不许劝人家离婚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里有人劝人家离婚的吗？不要去劝人家离婚，哪怕打得一塌糊涂，你都不要去劝他离婚，因为你劝他离婚的话，你的功德、你的那个钱财运、你的事业运全部会走下坡路。我举个例子给你们听听，有一个人，他家里门口有两堵墙，一堵墙呢在这里，一堵墙这里。这个人呢走进走出的时候呢，他是这样的，走进走出的时候呢，经常呢晚上就有一个人给他做梦了，那个土地公公跟他托个梦说，你能不能帮我把这堵墙他开始的时候没有墙的，这个人走进走出，那个土地公公给他托了个梦说，你能不能帮我砌一堵墙，让我不要看见他走进走出，因为我每一次看见他走进走出，我都要站起来冲他鞠躬的。就这个人的功力很大，这个人很有钱财，就是很有 功德了。那么结果他真的给他砌了一堵墙，这堵墙砌完了之后呢，从此以后那个人就没做到梦。等到有一天那个土地公公又给这个人做梦了，你现在可以把这堵墙啊给我拿掉了，我不怕他了。结果梦就醒了，他就好奇怪，说这个人过去为什么土地公公会这样，而现在他就没有了呢？他就觉得很奇怪。那么结果他就问那个人，他说，哎，你最近做过什么坏事没有啊？你说没有啊，我没做过什么坏事啊。哦，你没做过坏事啊，那么你再想想看，哦，我给人家写过一个离婚的，就是休书，过去叫休书啊，你看看，一封休书就把他的功德减掉这么多。所以你们如果人家告诉你说，我这个男人怎么坏，我这个女人怎么坏，我要跟他离婚，你千万不要说离掉，这种男人还要他干嘛，这个女人坏得不得了，不要理他，你再去找一个好了。那这种话千万不能讲，一讲的话你的功德减退很多，就是这样。